继去年8月的 R7 还有12月的 R6 Mark II 之后， Canon 终于在今年的4月份更新了他们入门级的全蝙蝠无反相机 Canon R8， 台湾是今天正式上市。我其实已经借来上手体验一个月的时间了，所以近期的 Vlog 的影片还有照片绝大部分都是带着它来去记录的，从松罗湖开始到连假高雄之旅，我南横的塔关山合欢北峰都是带着它来去记录的，所以我们先来看看素材吧。嘿、hey, 大家好，嘿、hey, 大家好，嘿、hey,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们的生活记录频道。早安。不要小看，这是全台湾唯一一个牛肉。对。以上这些素材全部都是使用 Canon R8 搭配价格亲民的 R 系列镜头，分别是 RF1530F4.5-6.3 以及另外一颗是 RF100-400F5.6-8 来去拍摄的。好，一颗是超广角镜头，另外一颗是望远镜头相互搭配。我就是想要看看一下带着这两颗价格相对比较亲民的镜头去旅游去登山能够拍出什么样的效果。好，毕竟这台相机它针对的是生活旅游记录还有入门级的使用者来去推出的，使用这两颗价格比较亲民的镜头，我想会比较符合潜在购买者的需求。如果说我去搭配我手上那些很贵的什么大光圈啊、大三元的这些镜头，显然就不是一般的使用者一入门就会购买的嘛。所以大家看完素材之后感觉如何？还满意吗？这次我想要透过一个生活记录的方式来去带出这台相机它的定位，就是生活记录玩家。规格数字这些我就不说了，因为在现在这个时间点来说，网络上面已经有非常非常多相关的内容了，那我这里就用素材来说话，告诉大家它的定位还有使用心得。大家还记得 Canon 一开始推出的第二台 R 系列的相机 RP 吗？ Canon R8 大概就是它的迭代更新，也可以说是我们前一阵子测试过的 Canon R6 Mark II 它的弟弟，它是目前 R 系列当中最轻的全蝙蝠无反相机。我实测起来加上电池还有记忆卡，单机身的重量只有474克，搭配 Vlog 这一颗超广角的镜头也在837克，真的有让我回到一开始使用 80D Vlogging 那种手感。但是当然它的画质还有功能性这些已经进步非常非常多了，更何况 80D 还是一台 ABS-C 的单眼。给大家一个比较直观的比较，我手上这一个专业级的相机 R5 搭配超广角镜头1535F2.8，重量直接翻倍，1591克。以 Vlog 的姿势长时间来拍摄或者登山使用的话，真的差很多很多。那外观上面 ，Canon R8 它一样是维持 Canon 的经典外形设计，和 R6 Mark II 它大部分是雷同的，用滚轮来去切换各种模式。那开关机还有拍照以及录影的切换，分别是在左右两侧，你可以快速的去切换拍照还有录影模式。因此这一台相机它也非常适合作为一个入门级的摄入双栖相机。那这一阵子拍摄的素材几乎都是需要秒切换拍照还有录影的，这个就是在旅游的时候最常发生的事情嘛，你又要拍照又要录影，是非常非常方便的，这真的是一个伟大的设计。不过 Canon R8 它就没有了那个多项拨杆还有转盘，取而代之的它是一个十字上下左右的控制按键，稍微会比较简配一些些。那标准优秀的触控翻转萤幕，亲民的菜单设计，采用多功能的热靴，旁边它这边有的 IO 接口也很齐全，包括了快门线、麦克风、监听耳机，这些通通都有。Micro HDMI 虽然不是我个人喜欢的，但是毕竟它是一个入门款的相机，加上它主打轻薄的设计，还是可以接受的。那支持 PD 快充的 USB Type-C， 这个已经成为 Canon 相机近期发布的新相机的标配了。那这一次我想要直接先跟大家说，重量轻盈、价格亲民的背后，少了一些什么东西，一定会有所取舍嘛。那这些我觉得不太算是缺点，只是产品的定位不同，每一个使用者的需求也都不同，就看你会不会在意这一些点。
点。好，那首先就是它的电池采用的不是 LP16， 而是 LP17， 它的电量会比较小一些些。就我自己的使用体验来说，一整天的 vlog 拍摄，断断续续的拍照还有拍影片，三颗电池可以解决一整天的 vlogging 需求。那加上它有支持 PD 充电，这一点完全可以接受。那第二点就是它没有机身防震 IBS， 不过 RF 的镜头大部分都是有防震的，再加上数位 IS 就是 Image Stabilizer， 它虽然说会有一个小部分的裁切，但是拍出来的效果还是可以的。那搭配后置防震，素材完全可以使用。那事实上我自己在使用这种高阶相机在拍摄的时候，绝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开着数位防震的，除非像现在这样子，就是拍摄一个定卡 error 的画面，我才会把这个数位防震给关掉。那再来就是它只有电子快门还有电子前帘快门，它是没有机械快门的，然后没有双卡槽，大概就是这样子。我站在一个入门者的角度来去思考，以上缺少的这一些都是专业的使用者或者是使用相机来去赚钱的使用者比较需要的，对于入门者来说造成的影响不算太大。那同时你又可以用一个比较亲民的价格来获得一个全篇幅的相机。对于 Canon R8 这台相机，我觉得大家应该要看的是它的优点，就是它有什么。它除了是最轻巧摄入双机的全篇幅无反相机之外，它的记录规格最高可以来到没有裁切 6K 超取样帧间编码，也就是 IPB 的 4K60P 10bit422H.265 的记录格式，继承了 Canon 旗舰相机 R3 的强大对焦系统，前3秒或者前5秒的预先拍摄功能，专业的功能例如说 Canon 的 C.3 False Color 伪色 Zebra 斑马纹这些通通都有。那如果说你要接上电脑来去进行直播或者是线上会议的话，它也是相容了 UVC USC 的规格，也就是说除了硬体的些微差异之外，在软体的功能上面 R6 Mark II 有的它几乎全部都下放到这一台入门相机了，除了没有那个 RAW Output 之外，听不懂没有关系，代表说你不需要这应该就是 Canon 让我觉得最有诚意的一次了。我这一路从 Canon R 系列的相机发布以来，除了 R3 之外，其他 R 系列的相机通通都摸过一遍了。我自己买的是从一开始的 Canon EOS R 到后来的 R5， 然后现在用的 R5C， 可以看得出来 Canon 他们在 R 还有 RP 这两台新尝试之后，R 系列已经逐渐的走向成熟化，定位清楚，针对不同需求的使用者推出相对应的相机。那 Canon R8 这台相机就是针对生活上面有拍照还有录影需求所推出的入门级全篇幅的无反相机， 6K 超取样，独立开关，秒切换拍照还有录影，在生活的拍摄还有记录上面不错过任何一个精彩的时刻。如果说 Canon R8 符合你的需求的话，我想这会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而且它价格还蛮亲民的。所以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我是艾尔文，希望今天影片帮助到大家，我们下一部影片见，拜拜。